一只身长9米的灰狼只需轻轻跃起，就将半空中的直升机摘了下来。旁边还有巨大的白化猩猩，它们肆无忌惮地破坏城市。不知死活的狗子一直在身后叫个不停。谁知灰狼一个转身，刚刚还在大叫的金毛吓得赶紧转身，头也不回地离开了现场。就在这时，直升机不停地射击灰狼，只见灰狼背上的尖刺不断往后传送，尾巴就长出了数根尖刺，一个神龙摆尾，直接命中攻击它的直升机。直升机瞬间冒出浓浓黑烟，坠向不远处。白猩猩和灰狼的攻击还在继续，装甲车在他们手里就跟玩具一样丢着玩。他们的举动属实给指挥官黑哥气得不轻，直接派出更猛的火力阻止他。聪明的猩猩直接躲进了高架底下，躲避敌机的枪林弹雨，城市一时间乱成一团。然而更可怕的危险正向他们逼近，一个巨型怪兽撞上了正在行驶的轮船，瞬间将3层高的轮船掀翻。庞然大物抖了抖身上的河水，随即发出了王者吼叫。